大家好，我是 Tony。我们台中旅行的第2天，最后一站来到东势市区，要来造访东势老街的一些景点。我现在在的位置是东势客家文化园区，前身是台铁东势支线的终点站东势火车站。我们先看一下地图，这是东势客家文化园区。我待会就沿着第5横街去造访东势国小日式宿舍。 然后沿着第5横街来到巧圣先师庙，这附近是东势最早发展的聚落。东势老街就是指这一带3条巷、酱寮，还有鲤鱼伯公庙。那其他的景点就看时间如何，随意逛逛。 我现在变成是一个人旅行了。现在接近中午，我老婆先去找东西吃，那待会在途中汇合吧。东势国小，这次东势国小日式宿舍。哦，这里有2只猫咪。这边原本有5栋日式宿舍。 不过后来因为在民国94年发生火灾，有2栋毁损，现在只剩下3栋而已。历史建筑，原东势公学校宿舍。这栋是刚刚经过的宿舍。那广场这边有2栋。 已经焚毁，这是剩下的2户。这栋是2户教职员宿舍，那这一栋是单户校长宿舍。大约是在昭和13年新建的东势公学校校舍建筑时，同时新建的宿舍。 台中客家故事馆，蛮可惜的，原本只有周一休馆。博康看到公告，现在因为重新规划，所以暂停开放半年，预计下半年完成相关工程，没有写开放日期。或许是东势区这里志工人数比较少吧。 台湾很多类似这样的展览馆，其实都要靠志工才能够维持正常的开放。因为像这样的展览馆，如果要聘请正职人员的话，可能会难以为继。隔壁这栋是校长宿舍，校长宿舍门口的门柱。 这看起来也像是日本时代的旧物。对面就是东势国小，日本时代的东势角公学校。我老婆出现了，嗨，刚好遇见你。 买个茶叶蛋，补充一下能量，再上路。我现在继续前行，又变成是一个人的旅行了。聚散总无常。我现在走往酱寮巷，本街酱寮巷，前面就是巧圣先师庙。 是台湾最早主事鲁班的巧圣先师庙。鲁班就是中国历史上著名的公孙班，是一位大将师。东势巧圣先师庙，这里有导览简介。
东市巧圣先师庙是台湾营造业的祖师庙，建立于清乾隆40年。东市巧圣先师庙奉祀3位先祖：木匠业鲁班公巧圣先师、水泥匠荷叶先师、铁匠卢公先师，都是有关营造业的土木建筑祖师爷。巧圣先师庙是东势角最早形成的聚落，在清代乾隆年间，当时水师为了造船的需要，所以在台湾各地设立军工寮，砍伐木材用来造船。那当时就在东势角这里设有军工寮，因为很多工匠住在这里，所以就被称为匠寮。因为东势角毗邻泰雅族居住的区域，所以当时的工匠为了祈求平安，就侍奉鲁班巧圣先师，那以祈求在这边能够开采顺利。那直到乾隆40年才正式建庙，所以最早的东势角聚落就是环绕着以巧圣先师庙为中心所展开的聚落。我现在就走旁边的巷子，走往永安宫、鲤鱼伯公庙。永光祠，永光祠，福德正神，伯公庙。那我就走这条巷子，前往鲤鱼伯公庙。东安里鲤鱼伯公，这是东市很著名的一间伯公庙——鲤鱼伯公。这是鲤鱼状的石题。伯公庙就设置在鲤鱼头的鲤鱼嘴这里。永安宫，这是历史悠久的鲤鱼伯公。旁边这里有供奉石母或是石爷，是客家特殊的信仰。旁边是东安里办公处。这是台湾独一无二的鲤鱼伯公庙，造型非常的特殊，很值得造访。清代乾隆年间，先民来台定居此地，奠定今日东势镇的基础。这里位居大甲溪西畔，当时这边水池坡地有天然形成的鲤鱼状，叠叠如深，如逆水而上，有礼乐龙门之势，所以先民弃以石林，里口处供奉福德正神，俗称鲤鱼伯公，居民因此得以安居乐业。后来改名为永安宫。这里是鲤鱼尾，这边还有石阶步道。所以这就是早期的大甲溪堤防。整个堤防像鲤鱼状。那先民就在鲤鱼头的鲤鱼嘴那边设立鲤鱼伯公。我回到永安宫了。我就走对面的鲤鱼巷，走回巧圣先师庙。这是本街鲤鱼一巷。也被称为酱寮后巷。
绕了一小圈，我现在回到巧圣先师庙了。现在继续走往另外一边的巷子。哦，像迷宫般，继续走走看。如果没有路，再改走大马路。哦，这边走出去有路。对，有。前面那边还有一间庙，永兴宫双福祠。二老同堂，一方宝藏。双福祠供奉大伯公、二伯公。后方的三尊神明就是三山国王。庙旁这棵老榕树是树王公。哇，这里老树很多。这边又有树王公、石头公。也是一棵老榕树。这里有简介，从东势大桥过来的这里就是东势镇北兴里，习称北片庄，是东势最早开发的3大聚落之一。北兴里的双福祠是东势开基伯公庙，而东势的开基王爷公三山国王也安奉在双福祠内。我要继续前行。接下来我要走往东势的老人活动中心，那里有一块古碑，但是我不晓得有没有机会能够看得到。东兴国小校门口，台中市立老人福利服务中心。原日本时代的东势公会堂，不知道古碑在哪里。东势老人会馆旁边有一条巷子，进来看一下。哦，没有看到什么纪念碑。没看到古碑，不过倒是看见另外一个历史遗迹，在那边是1937年完工的社会塔尖塔。不过现在是在民宅当中，也没办法走近看。听说有提报文化资产审查，但是没有通过。这边有小巷子，看能不能走近一点。啊，这边反而看不到。我走回老人福利会馆那边问一下好了。我说要造访这里，是因为这里是清代林爽文事件最后画下句点的地方。当时林爽文的部众最后一批部众逃到东势角的时候，那后来在清军跟泰雅族的夹击之下，那在这边被歼灭。那这件事情当然随着时间被人淡忘。1910年，日本时代在这边新建轻便铁道的时候，挖出大量的骨骸，当时也不晓得是来自何方，就在这个地方立了一座万善祠，加以祭祀。到了1926年，日本政府在这边新建东势公会堂，那觉得万善堂在这边两个不太协调，就把万善堂迁移到1公里外的东势本街那边。一直到921大地震，连迁往那边的庙也被地震震毁，那大量的骨骸就震落出来，当时才引起社会的重视。
后来中央研究院特聘研究员柯志明先生加以研究，发现骨骸的数量多达2万具，那其中至少7000具是林爽文事件时被杀害的民兵，所以当时才揭晓了这批骨骸真正的身份，就是林爽文事件最后一批部众在东势角这边被歼灭。由此可知，当时林爽文事件是影响台湾非常重大的一件事件，也伤亡惨重。以当时台湾的人口大约200万而已，林爽文的最后一支部队就有7000人在这边被歼灭。这些骨骸现在已经被迁往东势第一公墓，在那边建立了一座大众爷庙。不过因为比较远，所以我今天就不过去了，就来到事件现场这边，缅怀一下历史往事就好了。我进去老人福利会馆询问一下好了，这边的巷子。好，那我找找看好了。好，谢谢。会馆里面的人员说他也不知道位置，但就在这附近，不知道是不是在民宅里面，所以我要找找看。哦，不过这边根本没有路，看来应该是没有机会看到那块古碑了。那是日本时代1925年立了一块纪念碑，可能是李藩的忠魂碑吧。不过后来被改成抗战阵亡将士纪念碑。哦，这巷子也是没通。我放弃寻找古碑了，现在走回东势文化园区去跟我老婆会合。我只是觉得很纳闷，既然古碑已经被改成抗战阵亡将士纪念碑，那为什么不好好维护呢？我回到东势国小的校门口了，我快要跟我老婆会合了。那我今天的东势老街之旅就到这边结束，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跟我老婆会合了。影片下方的文字资讯栏里面有本次东势老街旅行路线的 Google 地图网址连结，欢迎您点选网址，打开地图作为旅行的参考。